因为有国校的老师即马伫面册顶头是写讲，因发现讲一款对中国来四小叫做魔芋爽，即马伫咱台湾学校内底是真时行，囡仔拢真爱食。啊，毋过呢，即款四小的成分是真复杂，重油佮重咸，对健康有败害。医生嘛表示，遮尔油佮遮尔咸，对肝甲腰子造成负担，而且嘛可能会影响囡仔的学习。为中国来一款四小的魔芋爽，最近伫小学校园正流行。有国小的老师伫面册大文章发现，这款四小因为添加物伤济，惊影响学生囡仔健康，禁止食。学生囡仔竟然秘入便所偷食，搁伫营养午餐配饭食。他们会分享，但其实里面有很多可能是我们并不是很清楚的一些添加物，就是会有老师觉得说，这种东西就是建议不要吃，但小朋友还是忍不住，所以可能会到厕所去。就是吃这样的零食。根据魔芋爽外包装写成分是可尼亚菇，佮加真济调味料佮添加物，是侪油侪盐、小可少碳水食物。意思是讲，食济会造成肝佮腰子的负担，会影响囡仔的定性佮学习。如果有塑化剂的污染的话，就怕会有那种造成小孩子发展会受影响啊，或者有一些提早的性早熟的现象啊。如果有一些那一种添加化学的成分的话，就怕对肝肾会造成伤害。林静如是讲，魔芋爽这种四小是目前小学生真普遍的现象，食落腹肚恐惊比菜头刀更加危险。呼吁学校甲家长爱重视，共同守护学生囡仔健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